哈哈，我终于见了你，好过的时间终于再次见了你，可以什么都不做，就只是抱着你，牵着我的手吧，一起飞到月亮去。你一直都是人群中闪耀的女孩，是我有限时间见过最漂亮的女孩，一直在坚信等待着你会来，在下个转角和你做了满怀。